大飞淘车记，懂车更懂你。大家好，欢迎关注这期的大飞淘车。今天仍然给大家带来一辆性价比非常高的家用的中级别的车型，中级的轿车。我们身边的这台13款16年上牌的蒙迪欧，之前我们给大家分享过老的蒙迪欧致胜。其实蒙迪欧致胜在当年卖的也非常非常的好。蒙迪欧作为它的一个升级车型，它们的区别在哪儿？首先外观啊，这不用说是吧？外观非常的运动，而且啊，蒙迪欧这款车啊，13款到现在的现款，稍微进行个改装，非常的运动，非常有肌肉感，这是外观。第二点，蒙迪欧它的发动机加入了这种直喷技术，它的油耗变低了。之前啊，老蒙迪欧致胜也好，一直以油老虎的形象啊，在这个家用的中级车的市场里边，它是这样一个定位。但是啊，我身边的这台181匹的 1.5T 的发动机，匹配上一台6速的手自一体的变速箱，这辆车的综合油耗基本上是在8升到7升就能够稳得住。所以说，我身边的这台中级别的蒙迪欧，作为一个福特，作为一个美系很有肌肉感，而且啊外观非常运动，马丁脸对吧？这样一辆中级别轿车的时候，油耗高已经不再是它的标签，换来了性价比。16年上牌的国五的，目前5年车龄的，市场价格打个4折。当年18.98万的1.5T 时尚，当年落地要20万，目前大几万块钱，9万多就能够买到，不到10万啊，9万左右就能够买到一个车况非常优秀的蒙迪欧致胜。打开发动机舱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发动机舱盖有喷漆，我们用手能够摸得出来啊，上了气门仪之后200多的一个漆面数值，然后往后看脚轮螺丝没有拆卸，所以说我们把这辆车怀疑成为是有前边水箱框架有事故的。但是我们看到原车灯没有问题啊，大灯原厂的，水箱框架原厂的，没有这种拆卸的翻新的痕迹，水箱也都是原厂的，所以说车头排除事故。后来我们仔细一看啊，发动机舱盖有一个局部的一个钣金，局部的钣金证明是什么？应该是高空坠物对它进行了损伤，所以说发动机舱盖没有拆卸过，只是进行了这种局部的钣金，前边没有事故。这台 1.5T 的发动机啊，作为福特的一个紧凑级别车型和中级别车型都在使用那台发动机，它的动力啊181匹，它要比思域的 1.5T 动力还要高10匹，所以说这台发动机在这个级别车型里边动力你不用担心，180匹绝对够了， 1.5T 的这样一辆车绝对没有问题。这辆车啊，其实我们重点分享的还是性价比，因为买二手车都希望省钱对吧，当年20万开5年9万块钱，作为一个中级别车型，我们看到13款的这个外观也不算落伍对吧，整个这个外观还是很有肌肉感很运动的。坐进车内跟大家分享一下车内空间和配置。黑外黑内，如果说这辆车是白色的话啊，它的保值率还会更高一些，但是黑色外观啊在同年份里边价格就不是那么的坚挺。我们看到啊，真皮方向盘，车主后期的自己的一个包裹，包括说排挡杆啊也有这种真皮包裹自己包的啊，加装了座椅加热，我们看到一看到这种就是加装的这种状态啊，加装了座椅加热，换了一块中控的一块安卓的大屏，这块屏幕啊非常非常的大，它集成了音响、空调等等等等所有功能在这一块屏幕上，所以说啊，车主对这辆车还是比较在意的。目前行驶9万公里，我们说一下配置啊，中大灯啊，定速巡航，包括说中控大屏、仪表台的液晶显示屏，整个车啊内饰这种软质的包裹，内饰做工还是比较细腻的，座椅比较柔软，没有这种很严重的磨损，所以说公里数基本上也是准的。这样辆中级车2.8米多的轴距，我们坐到后排跟大家分享一下后排空间。我先说头部空间，一拳有啊，这个一拳有的，中央扶手，后排中央扶手有的，后排的这种杯架有，膝部空间2拳0.2指有的啊，没有问题，2拳0.2指，后排出风口有，整个坐垫啊比较柔软比较舒适，由于是 1.5 的高配车型啊，我们看到主副驾驶、膝部气囊、壁柱气囊、侧气帘，也就是我们传统说的都有，所以说这辆小车啊，不管是从配置还是从内饰的这种做工、内饰这种舒适程度，你买到一辆16的车花个不到10万块钱，我觉得这性价比还是非常非常高的对吧。我们看到啊，座椅的后排功能可以进行这种放倒，还是比较实用比较居家的一个设计。好了朋友们，咱们总结一下，16年上路的国五排放的福特蒙迪欧 1.5T 的高配，目前市场价格啊在9万块钱左右，视车况不同而定，能够买到一个非常不错的蒙迪欧。1.5T 180匹，6AT 的变速箱，整个动力总成比较稳定。大家记住啊，它不是双离合的，
所以说大家提到蒙迪欧的时候不要对它进行这种双离合的这种丑化，这辆车啊大的动力总成是没有问题的，包括说底盘的调教，底盘包括说这辆车开起来怎么样，我们下一期节目给大家分享。想了解更多的车评价，了解更多的汽车知识，关注我们大飞淘车记，欢迎大家给我们留言提问私信，您的点赞转发是对我们最好的鼓励，谢谢大家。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大飞淘车记，给我们留言提问，我们会不定期的给大家集中的回复。好了，这期节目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